强烈台风巴威步步逼近，气象署预估晚间开始北转，现在7级暴风圈的半径已经扩大到了380公里，最接近台湾的时间会是在星期五晚间到星期六白天。中部以北、宜兰山区还有南部山区要严防大雨、豪雨，还有强降雨。专家也提醒，巴威带来的雨势可能会达到致灾等级。艳阳高照，强烈台风巴威来袭前夕，基隆八斗子渔港出现风雨前的清朗，船主赶紧趁好天气将港内游艇调上岸安置，以免到时候受灾。巴威晚间将北转，它的7级风暴风半径已扩大达380公里。周五晚间到周六白天将最接近台湾，降雨趋势图呈现红的发紫。那在5的晚间一直到6的白天，是各地风雨影响最大的时候。基本上都是有大雨或豪雨，那尤其是台中以北的山区会有持续的强降雨出现。气象专家指出，巴威8号逐渐增强，9号下半天起，东北、东部迎风面就有降雨可能，并预警山区累积降雨量恐相当惊人。暴风圈范围实在是太大了，全台都在它的笼罩当中，将有机会达到豪雨至大豪雨，甚至于超过。是否大到致灾呢？前气象局长郑明典表示，因没人会挑战此说法。是否为西北台，他认为有机会，但预报有分歧。至于对台影响仍有不确定性，路径往北偏，影响北部山区；若偏南，中南部山区也要警戒。如果那稍微偏北的话，主要雨区是在桃子苗山区，那可能将连下将近24小时啊，那这个累积量会相当可观。那如果说它再稍微往南一点点，中南部山区啊，阿里山也会有一个主要的下雨区。郑明典表示，预报存在不确定性，要让民众有感，做好防灾的有效反应。建议在预警资讯可从科学描述转向有感觉陈述，并用几率来呈现不同程度危害的可能性。气象署指出，巴威的路径还在南北修正中，下午这报又往北修，不排除有经过东北角登陆的机会，但目前尚存变动。公视新闻综合报道。